贝如云，OK，来来，继续来啊，继续，非常好的宝贝啊，这是因为我们在纽约做了20几年了，就是这么多年来也是很多宝贝的，对对对对对，也是不断的买新的，有新的，有旧的都有，OK，所以就是来自不同的时期的，大家可以看到以前的任何时期的戒指都是非常棒的，OK，你看这个哇，大家看到它的钻石亮爆啊，有 GIA 这个红宝有烧8800，可是亮爆，OK，13.4卡拉这个星光红宝，钻石6卡拉，36.8克，18K，你看钻石非常亮，你看这些都是三九型和特别的，8800真的非常超值了，对，非常超值。这个几年前，很多年前的借钱了啊，很多年前的借钱了。这一批也是很多年前的借钱了，这个是富迪，现在很贵，这个4800，一对耳环18K，钻石2卡拉18，20.77卡拉，Sapphire，各种宝石了11.37卡拉。那我就没有打开，来连在这个，一对耳环来的，对，Fenty 的系列，哇，非常漂亮，这个才3500，也是非常早期的借钱了，早期的借钱，大家懂我的意思。18K 钻石，坦桑石，中间是坦桑石，9卡拉多，旁边的红蓝绿宝9卡拉多，3500，实在太超值，太超值。Fenty 的系列啊，然后这个哦，这个翡翠，这个就钻石1卡拉多，那搞个特价1999，然后这个3999。18K Color Sapphire 14.54，有红蓝绿宝，14点多卡拉，3990，这个也是很早之前的借钱了，早几年前的借钱了，现在没有这个借钱了，现在都助手账借%，这个不同一样的，是哪个跟对哪个？这个是一个。然后这个也是一个，也是4500，哎，这个是也是4500，对，这个4500，刚才那个，这些都是真的不是很想卖嘛，卖了就真的买不回来，绝对买不回来，这个Fenty的系列。哇，3999，太超值了，对，对对对，这个应该升值的，OK，如果没有卖就马上升值，因为有时候借钱，对，大七弟那个已经卖了，对对对，好，然后这个是一个很大个的。2600，18K，22.7克，2600，哇，钻石也很多，钻石差不多2-3卡拉。Red Onyx，这个针也是非常好的，好像一个圣诞树一样。2600，哇，好超值，这个非常漂亮。之前好像还有一条粉红的就已经卖了，对，2999，金戒这么贵，14K 19.2克，钻石5卡拉5，对，非常漂亮，很有质感，非常有质感。
这个也是2999，也是钻石五卡拉多。很酷，是条是有一条粉红的，是卖了给啊，也卖了一条粉红，对对，粉红卖了。嗯，这些都是哇，重的不得了，重量级的，钻石这么多，19寸14K 37.1克39，才3500，哇，真的。太超值，金子是，这些都是金子很便宜的时候的价钱了。蓝宝石，蓝宝石18K 3999，蓝宝石五卡拉多，哇，这个钻石也很大，你看这一颗钻石非常大，非常大，钻石一卡拉50。那这个是一个碧玺，才999，哇，太超值了，对。没数，这个大概差不多五卡拉的，很重，五卡拉的碧玺。然后这个3200，16克3卡拉8 ，bangle， 哇，非常漂亮，3200。嗯，那这个是非常好用的，可以两用 ，OK， 就是你可以做一条长的项链或者一条手链跟。来，客服来帮忙一下啊！来，你可以做一条项链这样子，项链一条长的项链，或者是做一条，那打开，这是变了一条手链跟一条项链，一条项链跟一条手链，那这样子打开的话，就一条手链一套3500，你就是拥有一条项链一条手链了。非常好用，嗯，卢比6卡拉23.5克钻石，嗯，对，就是有项链，一条项链，一条手链，这样子3500一套，啊，祖母绿也是这样子一套，也是3500，漂亮，啊，手链项链一套，然后这个。这个就是1500，14K 2卡拉，啊，都是很超值的。好，感谢各位，哎，还有一两条手链再播一些了，对。那这一批，哇，都是非常漂亮的。那这些搞特价，搞特价啊。都是2500一条了，这三几条都是2500一条，嗯，2500一条，18K Sapphire 钻石手链，对大家想要更。详细的资料就请加微信，请订阅频道加微信，谢谢大家。